我心里是和你一样爱着如萍的。 以后回去再说吧。好了，少爷、少奶奶，是不是服务不周，让你们生气了？不关你的事。啊！怎么了？啊！怎么了？哪儿的野孩子，快滚！哎，别这样。啊，是。小朋友，怎么样？你没事吧？ 有没有受伤啊？怎么样？能不能起来？能不能站起来？哥哥，哥哥，哥哥，哥哥怎么样了？没事了啊，来，走了，走走走走走，以后当心点啊。没事了，你们也走吧。没事就好。对不起。快走快走。哎，等一下，小朋友，你有没有受伤啊？ 刚才是我们的车子不小心撞到了你，你怎么还跟我们道歉呢？赖经理，在。这三个小孩怪可怜的，我们刚才点的糕点都没有吃，您打一下包给他们送过去吧。是，少奶奶交代，我一定亲自去办。小弟弟，你怎么了？你肚子疼吗？怎么一直低着头啊？ 我看看，这是我的钱包。哦，你们是扒手，抓起来！快点，你们快跑！你们学什么不好，非要学着去做小偷？啊？你们父母是怎么教你们的？放开我！是我做小偷的，跟我弟弟无关！快放开他！现在已经晚了，我们刚才还同情你们，叫人拿东西给你们吃。 你们这么坏，我告诉警察叫警察来抓你们。爸爸，求求你了，不要把我们送到警察局，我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，不要把我们送到警察局去，我下次不敢了，求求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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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算了算了，走吧。 放他走吧。你这样做反而是害了他们。你就是心太软了。我知道，我这么做有点姑息养奸了。可是看他们的样子，应该跟我和淑华的孩子差不多大。我实在是不忍心把他们交给警察。还好钱包没有被偷。 钱包的无所谓，这张照片是我和淑华，还有小军仅有的纪念。这样吧，我在厦门的事都已经办完了。郑老爷子的病虽然没什么大碍，但毕竟年事已高。志贤、美芳，你们还是回去看看他吧，也算尽孝道了啊。 哎，那几个小孩子呢？啊，是扒手，没抓着，跑了。哦，真的？我早就听说了，这附近有个扒手集团，全是小孩子。看来你们是遇上了。什么？这里还有扒手集团？真是太不像话了。少爷，请放心，我马上通知警察局，请他们严加追查。 怎么着？煮熟的鸭子就这样飞了，连你们三个小姑也差一点一起飞了。你们根本就是故意的。大宝，你平时不是很灵的吗？偷了东西就跑，你管他们两个小鬼干什么？他们被抓住，最多打一顿也就放回来了，还能怎么样？你为什么不跑？不是，干爹，这次是我失误。
不怪他们俩，真的真的，要罚就罚我吧。你很讲义气啊！你吃我的，住我的，你讲义气跟我讲，你跟他们讲什么？义气一斤能卖多少钱？你开个价，我到市场上去卖。小偷和妓女，情和义两个字喊的最多。如果义气值一文钱，那我就发了，我发大了。 干爹，大宝，你扒手技术最好，今天你先欠着，明天加倍偷来补偿。他和我有交情，可以欠着。你们两位，少爷、小姐，信用还不够，这次的账概不赊欠，一次还来。 干爹，你别打了！干爹，他们俩第一次出手，难免会失误，你饶了他们吧，求求你了！你给我住口！背上长坑了是吧？你不怕打呀？你真的要做一个讲义气的王八？哼！你们两个给我听着，明天继续偷。 如果再失手了，我就不留情面。你们两个，一个准备被卖掉，一个准备到街头去做瞎眼乞丐。哼！姐姐，姐姐，姐姐。 哥，谢谢你，我们不知道怎样感谢你才好。你帮我从干爹那里拿回来的，这是八爷爷送给我的。哑巴哥，我会吹口琴，你想听吗？ 说，我爸爸也会弹钢琴，一定跟小杰一样。要是能找到爸爸，他知道小杰口琴吹得这么好听，一定很高兴。哥哥，你有爸爸妈妈吗？大宝哥跟我说过，你是想逃走才被弄哑的吧？ 我好没用，要是我能偷到钱，就不会害小杰吃这些苦了。不过还好，我没让小杰变成小偷，我做小偷可以，但是小杰绝对不行。
可是姐姐，如果我不做小偷的话，干爹会把我的腿给打断的，我好害怕。不会的，姐姐不会让他把你的腿打断的。从明天开始，我去挣钱，我去挣很多很多的钱，这样干爹就不会把你的腿打断了。哑巴哥，你帮我练习好不好？ 我不会让小杰受到伤害。好了，不要这么着急练习了。这几天我多偷一点钱，干爹要是高兴的话，应该不会为难你们了。多谢你这么帮我。 我对你们可真好，就像哑巴哥对我一样好。大宝，嗯，你怎么会来这种地方？难道你一辈子都不想离开，一辈子都待在这里吗？其实，我从小就是一个孤儿，是哑巴哥和干爹照顾我，我才能活到今天。 所以说，这里就是我的家。虽然干爹很凶，他也是我的救命恩人呢。这里是你的家，但不是我和小杰的家。我和小杰的家在爸爸那里，所以我们不能一直留在这里。大宝、哑巴哥，你们能不能告诉我，我怎样才能逃走，好不好？小俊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逃走。 或许你在这儿待一阵子，也能打听到你爸爸的下落。难道我们真的逃不出去吗？阿明，你和那几个小鬼头混得不错呀。 还偷偷的保护小军，你们几个小鬼头，在我眼皮子底下耍鬼，把我当睁眼瞎子啊？哼！我在想啊，光靠你们这帮人，小偷小摸的，也挣不了几个钱儿啊。 也得做点正经生意了。
那个小军和小杰不是做扒手的料，可是小杰的口琴吹得好啊，要是让他做街头瞎眼乞丐，这一边乞讨一边演出，一定能赚很多钱。我们转型做娱乐业，赚人眼泪，获取钱财，应该可以试一试。就这么决定了。哎，小军很信任你啊，明天你把大宝和小军骗出来，我来料理小杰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你啊？你也想登台表演啊？可惜你哑了唱不了了，手又粗弹不了琴，除非你表演哑剧，你行吗？啊？我就知道，所以你就安分一点，否则我就告诉大宝，当年是你把他从火车站给拐来的。他已经忘了五岁的事情，可我还记得呀。啊？大宝把你当成兄弟，为了保护你，这些年他都认真的在做扒手。要是他知道是你害他成了孤儿，他还不知道怎么想的啊！你给我听着，你乖乖的听我的话，否则换你被挖掉双眼，到时我看大宝还会不会拼命保护你。想不到哑巴哥竟然挖了一个狗洞，他早就想让我们逃出来了。也不知道哑巴哥，不知道他以后会怎么样。
那我们回去跟警察说，哑巴哥是好人吧？你别笨了，我们也做过小偷，要是我们去找警察，一定也会被抓起来的。啊，怎么办，姐姐？不行，我一定要去救哑巴哥，我不能让他被关在里面。可是，怎么救他呢？姐姐，我好饿啊！卖包子，青竹笼的包子，卖包子嘞！肉包子，哎，看一看了啊，肉包子。你这是什么情形？你不可以，大宝，千万不可以。你们要被当作小偷抓起来，还是跟我走呢？过去，过去，起来，小心，来，快，站好了。我的地盘给警察搅了，你们以为这样，你们就可以逃跑了吗？哎，干爹，我们只是找机会先逃嘛。我知道您一定会逃出来的。哦，对了，哑巴哥逃出来了吗？哑巴？哎呀，你还惦记着哑巴哥呢？啊？他私下里要放走小军和小杰，以为神不知鬼不觉呀？哼，大宝啊！亏你还这么有义气，为了阿明，一直都乖乖的听我的话。你就不知道吧？阿明在心里呀，笑你是个大笨蛋。我告诉你吧，五年前，阿明帮我拐小孩子来训练，你，就是其中被拐卖的一个。那年，他从火车站把你偷偷带走时。你只有五岁啊！啊，你身上穿的衣服、玩的玩具，看起来不错呀。你家人应该是很疼你的，啊？你却被阿明骗来做扒手，你还把他当成亲哥哥。他把你卖了，你还帮他数钱呢，你真够笨的。不可能，我是孤儿，是大哥照顾我，我没有爸爸妈妈。那时候你才五岁，什么都不记得了。哼，怪不得阿明把你骗得团团转呢。你骗我，你骗我，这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。信不信由你，你只要乖乖地听我的话，或许我会告诉你爸妈住的地方。你快告诉我，快告诉我爸爸妈妈在哪里。乖乖的听话啊，我会告诉你的。不可能，你不可能知道我家在哪里，你骗人，你骗人。哼，随你的便吧。反正啊，你翅膀也硬了，用不着我管你了。你现在要走你就走，快走啊。只要有小军和小杰，我也就够了。扒手，你先瞧瞧，我们在听你的。谁让你们做扒手了？啊，小杰啊，我要栽培你，栽培你做街头艺人，靠你的脸蛋和口琴赚钱。你的口琴不是吹得很好吗？我要弄瞎你的双眼，让你在街头一边吹着口琴一边乞讨，一定会赚很多钱的。等你红了起来，再感谢我也不迟啊！啊！啊！干爹，干爹，
你真的知道我爸爸妈妈的下落吗？信不信由你。那父母的脸可没钞票上的脸那么好认，也没钞票上的脸那么亲，你挂念他们干什么啊？你只要告诉我我爸爸妈妈在哪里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哦，这才像话。去把小军和小杰都给我绑起来。是，干爹。站好，转过去。哼，假的，我会帮你们的。待会我数一二三，你们就逃。他手上有刀，你们一定要小心，知道吗？嗯嗯。一、二、三，跑！想逃？你们竟敢逃走！小混蛋，你给我出来！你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哎呦，你个臭小子！哎呦，你个小混蛋！姐姐，姐姐，别怕，小杰，别怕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的。大宝，谢谢你救了小杰一命。原来哑巴哥一直在骗我，是他把我拐走的。大宝，你不要怪哑巴哥了，他也是被干爹逼的，就像你不得不偷我和小杰的钱包一样。我们不怪你了，你也原谅哑巴哥吧。我不怪哑巴哥，我只是想到自己不是孤儿，也有爸爸妈妈，我真的好难过啊！我好想有一个家，一个温暖、快快乐乐的家。我不想做孤儿，我真的不想做孤儿。大宝，别哭了。虽然你没有爸爸妈妈，可是你还有我们这些朋友啊。嗯，等我们找到爸爸，你也可以管他叫爸爸。我相信我爸爸一定会像疼我们一样疼你的，因为你是我们的好朋友啊。真的吗？你们找到爸爸之后，也不会和我分开吗？嗯嗯，因为我们是好朋友啊。好朋友就是什么都要互相分享，互相帮忙。来，宝贝，吃饱点啊，乖乖啊，多吃一点。嗯，你来一个。来，赶快吃啊，多吃一点啊。要是让我去偷钱，咱们早就有热腾腾的东西吃了。我们忍一忍就可以了，反正啊，绝对不能继续偷。姐姐，既然不能偷，那借行吗？等咱们找到爸爸，咱们再还回去给人家呀。对啊，要不认识人怎么借呀？这就是偷，偷东西哪来那么多的借口？妈妈以前跟我说过，刺绣的时候针眼没对齐，虽然只有你自己知道，但是那件作品就是有缺点。同样的，如果我们做小偷，虽然别人不知道，只有自己才知道，也是人生的缺点。所以啊，不能因为别人不知道，我们就去偷东西做坏蛋。
哎呦，我真的不想听这些大道理。按照你这么说，咱们还没有找到你们爸爸就已经饿死了。算了，我去找点吃的东西，等我。你们几个臭要饭的，别带着我们口，给我滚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来，快快快！帮你搓搓，太好了，这里终于没有雨了。小杰，没事吧？嗯。你们在这儿等我，我去那儿找柴火。嗯。姐姐，姐姐，我想睡觉。睡吧，这里没有风，也没有雨，睡一下好了。来，睡吧。嗯。